美丽今年清晨呢，现在在巴中南江县，在这里买个鞋子，然后休息一下，因为膝盖受伤了，待一天。到了到了，哎，这个床够大，主要是有投影，但是这边没有会员。看看今天晚上吃什么，是大猪蹄子，还有腊排骨，然后豌豆苗，这是3到5人餐，美丽一个人吃。还有3个小菜，哎呀，这几天吃的太差了，要好好享受一下，生活就应该这么好好享受，能吃苦，能吃幸福。Hello， 我是美丽啊，现在已经到南江县城了，到了县城肯定是要吃好住好，这两天天天吃方便面，然而呢，我们来了就要吃什么猪蹄儿、腊排骨啊，全部给我安排上。今天我点了一个美团的套餐，168，3到5人餐。美丽这个大胃王，哦，要吃5个人的，我一个人管够。哎呦，3个小菜，还有个点心，还有一锅。哎呀妈呀，又没人给我抢这个玩帽的嘞。一个人吃也可以的。美丽今天吃肉了。啊，这个腊排骨少吃点，主要是把猪蹄吃了，就喜欢那个肥肥。好幸福啊！为什么说吃肉要抖？这是一种享受，一种精神方面的，一种身体方面的，你们就不懂了。非要说我抖一下就有病，说我有一病呢，你们才有病。美丽是能吃能睡能饿能受苦能享受，比如我们今天就吃了一个5人餐，我们一个人也可以吃。香啊，吃美食咱们一定要啊，真的很喜欢，所以呢，热爱生活就是要热爱全部，包括美食，包括这个肥肉。这个排骨我都没吃，净吃肥肉。天哪，我房间这个样子，你看呢？居然搬房间，这个被人家定了，然后搬到这一间去，哎，太折腾了。我这个防潮垫，它的这个锡箔的是脏的，现在要把它洗一下，洗了今天晾起来，把脏的全部洗完了。看到我这个房间，哦，衣服外面晾的衣服，一会儿就被我弄脏了。这些我全部都洗完了，但是肯定走的时候要收拾好我的东西，太多了太多了。美丽已经把所有的衣服啊、裤子啊全部洗完了，今天又把帐篷洗完了，房间换了一个，啊，过会儿还要去买鞋子、取快递，还要做视频。哇，我觉得时间都不够用啊。打包的，昨天一个人吃了5人餐，今天可以吃一天，还是划算的。天哪，这外面都燃起来了吗？哦，我忘记了，我用那个碗挖的，没有勺子，现在外面有油，怎么办怎么办。洗了一下，下面还在煮，天了，是不是有水还是啥的，我都害怕了。在酒店做饭，这是昨天打包的，还可以吃2顿。哎，哪里冒烟子？昨天有个装木头的大哥给我采了葱，还有那个豌豆苗，我现在又可以吃了。这2碗，一碗肉，一碗菜。包到了，好像不是我想要的那样子。这个包它没有内衬，
但是小是挺小的，前面，后面没有小包包。问了几十家都在找那个老年季的线，妈呀，就是这个线找了几十家，还要回去试一下看看行不行。现在买鞋了，买个防滑的，看我昨天摔的，也板的，然后手也两个手也摔了，这个里面也不能承受力了。哇，这种底子好软哦，还有弹性，但是我三七的鞋子要掉，三六的又小。看到好多鞋，还是买这个吧，防滑。看看这个底子就知道多防滑。美丽要买个大鸡腿，这个能放几天啊？放几天？啊，放久嘛就可以，放久嘛。那没得冰箱呢？就带着嘛。啊。哇，榴莲的味道太香了。鸡脯的味道就是要抖一抖，火大就是足。虽然美丽进城了，但是中午也自己煮的这个汤，晚上也煮的这个汤，还有明天还可以吃，我这一顿可以吃我三天的。今天最后一顿吃了出发。天哪，我这个是前天晚上的，昨天晚上我吃了四顿，这是打包回来的，吃了四顿。美丽在这个南江县待了一天，是因为我这个膝盖手都摔伤了，而是买一个鞋子，算是大姨妈来了休息一天。然后这吃了一顿饭，你知道吗？我吃了三天四顿啊，都是吃这个肉，然后又买了好多东西，然后继续出发了。哇，这么多东西，我不知道我这里能不能收拾得下。哎呀，美丽这个小小的肩膀真的好能承受，谢谢大家支持和关注。爱你们哟。